钱拿来吧。钱？什么钱？刘蝎子欠的赌债啊。他欠的赌债与我有什么关系？你不是他表哥派来送钱的吗？我不认识他什么表哥，我是来找他算账的。哦，刘蝎子又多了一个债主，不过他昨天晚上带他的婆姨怕是跑了吧？跑了？他去哪搭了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？哎，妈，你去服饰城里寻寻看，怕是跑他的表哥那里去了。他表哥是谁？叫陈满堂，在服饰城里开了个妓院，叫夜来香。好，坐着爷啊。哎呦，您这是？来来来来，哎呦！这是东家让给送过来的，谢谢啊。你看看，这东家给球缎的衣服，来，来试试。这么贵重衣服，咱可穿不起，快收起来吧。哎呀，你没听刚才那个人说呀，这是东家给的，特地让你穿的，来，穿上。这么贵重的衣服，这下人也能穿呀？你跟我不同啊，你往后。要在他们家的内室走进来走出去，穿得太差了，丢人家东家的脸嘞。来，啊对，哎呦，你呀，打扮打扮啊。这个东家太太啊，是个特别挑剔的人，丑之八怪的婆姨人家不爱要嘞。来，我给你梳梳头。你怎么一到城里就像变了个人似的，还懂得体贴人了？自己的婆姨自己疼吧，咱们以后就是城里人了啊！来，你自己拾到啊，我去找杜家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我马上就回来啊，拾到拾到。多少？你说。表弟呀、啊，你可是狮子大开口啊！虽说这头一回干这营事，可他也不值这个价儿。那你说给多少嘞？三十，我花的彩礼都不止这个数嘞。你当是黄花大闺女呢，表弟、啊。这钱呐、啊，不是这么个挣法，他就跟开饭馆、开药铺，不是一个道理吗？这你这人要是好，价码不贵，这一穿十，十穿百。白花花的银元才往你腰包里流，那我不就吃了亏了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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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再给你添五块。不过我可说好了，这可是看在亲家份上给的。你呀、啊，在成吧，我认了。我还这个，没什么放的。你是谁啊？哎，妹子，刘蝎子是你生人。我是刘蝎子婆姨啊，我叫蛾子，怎的了？
才怎的了？再不走，来不及了！哎，你是谁呀？我叫杏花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？我男人说，这是他表兄家，我们来这儿是做佣人的。做佣人？他是把你当生意给做了？把我当生意给做了？那这是什么地方？窑子。窑子？伺候男人的地方。男人的地方，你说的是真的？你看看外面那些人的穿着，穿得着这？这没良心的人！好了好了好了，现在可不是哭的时候。那我该怎么办啊？两条路，要么在这伺候男人，要么就赶紧跑。好。你为什么要帮我呀？我是不想再看着姐妹们遭罪。什么报答不报答？快跑吧！快呀，走啊！快呀！你说，你为什么把儿子放跑了？你说这个人我就不认识，为什么说是我给放跑的？除了你，谁还来过这屋啊？有人看见了？那谁知道？得问你自个儿呀。问我是吧？问你的良心是不是被狗叼了去？你能把自个儿的婆姨卖了做窑姐，你就不能放跑的人骗钱爷的钱财？嘿，你个臭婊子！你敢挑拨我和我表哥的关系，我他妈打死你！站住！杰哥，杏花说的不是没有道理。你说说，你是不是和你婆姨下个套，让我钻呢？啊！喂，表哥，你说借我十个胆，我也不敢做下这样的事啊！你不能信他。我可跟你说，你别跟我陈满堂耍小把戏。我虽然是你表哥，可你别犯在我手里头。我可让你身上留不下一块肉。表哥，我怎么敢哄你呢？那还不赶快过去寻人呢？这黑天不黑夜的，我上哪儿给你寻呢？我明天一早去，好吧？明天。你能等得了明天，我等不了。我就去给你寻啊，我给你寻去。嗯。慢走，爷，下次一定来找我。哟，这不是王大爷吗？你们请，你们请。老爷慢走啊，下次再来啊。哎，这位爷，进去坐坐。不用了，我是来寻人的。我想打听一下，有没有一个叫刘大旺的来过你这里。你认识刘大旺？你是？啊，我是来寻我妹子的。他是不是叫蛾子？你咋知道的？你说说，他回乌尔普了？他是这么说的。谢谢啊。
赵云剑啊，赵爷勤回家这两天怎么样？尚无大碍，可还是不吃不可。看来还得再费些周折。薛总，依属下看，要让赵学勤回心转意，必须先抓住杨作新。不，他是不会答应的。不，杨作新先不急着抓。魏甚。 杨作新是要犯，抓了就得杀。可如果杀了杨作新，那也就绝了赵学勤的念想和活路。不能费了这么大功夫，最后闹个猴子下井捞明月，你说是不是？可他心里要是一直想着杨作新，那岂不是？只要他赵学勤人归了，我就不相信他这个心一辈子在杨作新身上。 晴儿，喝点汤吧。来，你先歇歇也好。你也去歇歇吧，真有我呢。你们都出去吧，让我一个人静静。 晴儿，胡延先知来看你来了。快进来吧。请吧。胡延局长。不，晴儿，不管怎样，你的命是胡延先知救下来的。 这些，雪贤，不开口也好，免得伤气。那不妨听我说说。不必了，我知道你来就是想要说杨作新。不错。 杨作新现在虽然是逃出了浮尸城，可他的生死还掌握在我的手里。胡延奎，你也太狠心了吧！你真的要把作新置之死地吗？这句话你可说错了。要置他死地的不是我。 是你，就因为你爱上了他，所以杨作新便成为我胡延奎的死敌。不过我还可以告诉你，现在唯一可以救他的人，也是你。就看你肯不肯点这个头了。你到底要我做什么？很简单。 从此，你赵学勤成为呼延太太。你痴心妄想。先别这么急着回答。只要你肯点一点头，杨作新的通缉令马上就可以撤掉，他的逆党之罪从此一笔勾销。否则，他随时都有丧命的危险。 话不多说了，你自己思量思量，啊，杨作新，别再演戏了。
你跟赵学勤两个人一起写下了脱党声明。左心，那不是我，那一切都是真的，可能不是背叛，那是我为了救你。那是我为了救你。那是我为了救你。那是我为了……那是我为了救你。那是我为了救你。蛾子，你咋这时候回来了？怎么了？你倒是说话呀！哎呦，蛾子！哎呀，你快说呀，给妈说咋回事啊？啊！哎呦，是不是给大旺吵架了？哎呀，你快给妈妈说说，妈妈快急死了！是不是给你大旺不过了不顺心了？男人年轻不懂事儿，贪耍，等以后你们养了娃娃，他就会养家糊口了。你慢慢开导他，你不要天天跟他吵嘛。哎呀，都是打小啊，把你惯坏了，受不了委屈。婆姨和男人吵架，哎，动不动就往娘家跑，那哪行啊？哎，明天一大清早啊，让你大把你送回去啊。嗯，不行，妈不行，他要是打我也就罢了，可能会让我被他摘出睡觉。有这种事儿？他还把我带到浮尸城里，让我每人给他赚钱，我这是偷跑出来的。这事儿他也做呀？畜生！畜生！哎呀！哎呀！快倒水去！倒水去！呀，你别急呀，你别急呀啊！蛾子，你还敢撞娘家门上来啊？我这不是来给你赔罪吗？你还这样来赔罪啊？啊！你生十八气吧，这是买给你们啊，特意买的。你给我滚！走！蛾子，你看看，咱们小两口坑坑绊绊的，你怎么把这个长辈说走？跟我回家去！你放开我！放手！咋？我的婆姨我还拽不得了？你把自家的婆姨要卖到窑子里，你还是个人吗？是人家是人吗？谁说的？你说谁说的？你做的事儿说谁呀？咋？我做哈了？咋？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我的婆姨得跟我走。刘蝎子，你放手！你放手！我家儿子不跟你了，不跟我过是吧？成啊，钱拿来。我就是把这个窑卖了，还你40块钱。40，你把你家蛾子看得也太贱了，没有400块，蛾子跟我走，走，你个下流！你娘的！强盗也是女的，我走，我走，回家去，你拼了老命了！不能这样！哎呀，你放下手，放下，你放下，你放下，你不能啊！满富士城都贴着抓你的告示，说你是共产党，学生抓你呢。我要去告发你，你去告！你个狗日的，你给我下来！共产党，你穷横个什么？你个狗日的，我共产党了不起啊你！啊！心儿，心儿呀！狗日的，给我下来！
共产党早就人杀完了，头发捏了墙，人皮卖了骨烂，你不睁眼看看现在的太阳照的是谁家的门楼？啊，兄弟，王八蛋，夏儿，你等着，我告发你。夏儿，别了，夏儿，妈受不了了，有本事你等着我。夏儿，夏儿，哥，他真敢告发你啊！你还去躲躲吧，你快到汉家躲躲行不行啊？我不去，让他去告，我就不信，再来我打死他。司令。范教官又走了，又走了，啊！走的时候说了声，只说是有急事。可惜了，可惜个甚？走就走了。司令，说实话，这些日子范教官那可真是尽了心了，把咱那些弟兄们调教那是有模有样。哼。你知道尽心，他这么尽心是为了什么？这还用说，当然是想收编咱后九天呗。嗨，董家爷那是自在司令，让他收编了那还不委屈死了？就是呢，谁还稀罕他那个营长呀？是，可咱这山上先不说人手有多少，合手的家伙就没几个，这要是碰上什么大事，是怕是怕什么？怕什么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我可记得当初司令说过，咱要干就干一番轰轰烈烈的大事出来。嗯，我是这么说过。可咱后九天顶多是个占山为王，咱这陕北地上占山为王的是不少，可有几个能成大事？魏延。那占山为王不叫成大事，那甚叫成大事？那当初李自成也不过是一个王八。是王，那李自成虽然说也占个王，但人家不是占山为王，人家一直打到了北京城，让那个皇上掉了脖脖哩。哎，这话不错，光占着后九天成不了大事，要想成大事就得像国民军那样兵强马壮。听你这意思，咱们要去投国民军，那还不如投红军呢。投红军为什么？红军能成大事。你咋知道红军就能成大事啊？红军为穷苦人打天下，天下的穷苦人多，对吧？穷苦人要是联合起来造财主的反，那还能不成大事？孟爷，你别说你这话东家爷不爱听，我听着都不大对劲儿。哎，这话怎的了？那东家爷就是大财主，你还要造他的反不成？你别在这造谣行不行？三哥，你就是个烂嘴死脑瓜子。是董家爷是财主不假，可他现在呢，现在是咱穷苦人的头里，他是民脂的李自成，绥德的韩世忠，副使的张献忠，大英雄嘞。那就谁都不投了，还在后九天当司令自在快活嘞。就是了。行了，甭管是红的还是白的，这事儿今儿不议了。报告，报告司令，山下来人了。是我杨兄弟又上山来了？不是，是前天走那个范教官。来了多少人？雾气太重看不清，他们赶一辆马车。你确定是那个姓范的？他们在山下喊话，说他们就是呢。我瞎仗，哪有打仗带着大车来的？就是，怕是有旁的事儿吧。好，走。范警官，哪股风把你吹来了啊？上次为何不辞而别呀？啊，黑司令，您莫怪罪啊。上回杨指挥召我回去，是要事在身的。杨总指挥啊，我杨大哥又高升了。他现在是十七路军的总指挥了。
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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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就说您自由惯了，随他去吧。啊，这句话像我杨大哥说的，前面一句话也像我大哥说的。李司令，姚总指挥说呢，虽然你自由惯了，但还希望你呢不要挣脱。赵鹏，让我给您带了些东西。嗯，来，抬上来。这是我杨大哥给我的礼物。对。哎呀，来，打开。哎呀，哟，黑司令，哎，这是最新式的武器。哎呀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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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王副官，还是我杨大哥知道我的心呐！啊，咱到原上试试枪去。走，哎，行行行行行，预备，起！好东西啊，好东西啊！朱姐，这是个肾啊，这嘴叫个不停，厉害了。跟着程家爷，咱可是开眼了，开眼了。开什么眼？我告诉兄弟们，这个呢叫机关枪，如果把它摆在山口上，别说一个排，就是一个连，也冲不上。啊，好东西啊！朱姐，这个铁桶冲是做甚的？这是最新式的迫击炮。范教官，嗯，听人说这家伙能隔山打人，是真的吗？没错，他发出的炮弹呢有一个抛物线，它比一般炮火的要强劲很多。这是抛物线？哎，把你婆姨那裤腰带甩出去就是。东家爷，我婆姨她就不系裤腰带。那就把你裤裆里的铃铛铛甩出去。司令，让兄弟们先演示一下。好，好，大家往后靠一靠，来，来，哎，哎呀，哎呀，哎，我凭我这花布衫，预备，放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这个铁铃铛厉害了，要是落在身上，是被炸死，就得被砸死了。范教官，我要是有了这个铁铃铛，我就是生人都不怕啊！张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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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东杰，是不是？请范教官和兄弟们上山，把礼物也搬上去啊！哎，好嘞，范教官。哎，兄弟们，走嘞，走嘞，走嘞！买山了。啥？司令叫你呢，你咋干张嘴不说话嘞？走。啥？儿子，儿子！哎，小胖子，来来来来来，哦。哦，小胖子，去晒太阳吧。遇上什么喜事了？那么高兴啊？哎呀，我杨大哥派他的范副官给我送来了机关枪迫击炮。这后山的动静啊，你也听到了？那能听不见吗？哎，我跟你说，这回咱破九天呐，可是威风了啊！哎呀，可惜我的儿子小啊，要不然我也让他耍过耍过。还是你自个儿鼓的吧，我儿子可不随你。哎，我黑大头的儿子不随我，随谁啊？随你有什么好啊？这山上当土匪能多长久啊？还是得念书识字儿。嗯，还是我的婆姨有见识。哎，
我还真有个事儿，让你帮着拿拿主意。呵，这真是河水爬西山，日头落东海了哈！什么时候你听过我一女子的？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凡是大事，哪个不是你拿主意？你看啊，从到白家沟求亲，到你生娃娃当日让我去当这个啊强盗头，哪个不是你拿主意？行，你要真听啊，我就给你出出主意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说起来呢，这事儿你也知道。这国民军一直想收编咱后九天，啊，你看我杨大哥弄这个范教官，又给我送来了甜头。我看魏国已经动心了，可老孟让我去投红军。哎呀，我也知道，在这后九天当山大王，不是个长久之计。可我想不清楚，这国民军和红军，日后谁能成大事儿？就这事儿啊？那还有剩事儿啊？要说成大事儿，我还真想起个人来。谁呀？杨兄弟啊！依我看，他才是能成大事的人呢。你这么一说呀，我还真得去问问他。我现在就去五儿浦。哎，你回来啊！这山下抓你抓得紧吗？我替你问去啊。妈，杏儿，你咋回来了？哦，这憨憨家虱子多的能把人活吃了。哎哥，要是刘希的带人来抓你，那可怎么办啊？他就是有那个贼心，也没那个贼胆。那可不能大意呀、啊！没听人说吗？关云长、关老爷就是毁在大意上。妈，您就放心吧。哦，妈，我打算出去几日，这两天在家待的憋闷了。那不行，哪儿也不许去，就在韩家藏着。我这两天呢，眼皮直跳，就怕出圣事来。有圣事啊，妈，没事。哎，你这孩子！你看，对面来一群保安团的人。哎呀，是不是来抓你哥的呀？啊？这是天杀的刘蝎子，是刘蝎子！哎呀，来这儿了，好，快点，来这儿了，好。哥，我枪呢？枪在炕洞里，快，快！咦，咋的就没了？没了，藏哪不好，藏这里。枪呢？哥，我帮你。希儿，快走吧，来不及了，快走吧。大妈。这事跟你没关系，他们是冲我来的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哥，咱们可不能去呀！光着腿山上，连个兔都藏不住啊！哎，哥，你们往黑家坟跑吧。黑家坟得翻道梁，人家又不是没长眼睛，他一上梁，人家就瞅见了。人快还是枪子快呀？哎呀，就是，干脆就让我跟刘先生走吧。说我坑我也跳，只要能保住我哥。你敢？他根本不配活，你就别乱上添乱了。哎呀，站下来。妈，快快，你给我钻进去！你给我钻进去！屁股撅着，屁股撅着去！妈的！哎呀，孩子，你赶快藏起来吧！要抓起来了，你和我和你爸怎么活呀？你不想进去呀？哎呀，快进去！进去！哎呦，快！大家，赶快回窑去！哎，快！
杨奏琴呢？在福日上学呢。他不是已经回来了吗？回来是回来了，可他听说有人要丧尽天良的告他，他又回城去了。哎，你不是说杨奏琴回来了吗？刚在山梁上我看见他了。你们看啥？穿着那衣裳，日头一照，我看得清清的。走，再出别墅看看。哦。这是杨作新的屋。走。这是杨作新的屋。走。哎，走走，赶紧走。呀，这个本本这是杨作新的。斩杀的日期是第二个的，他肯定在。我不相信他能吃上四碗跑了。连长，连长，这是个肾呢。咋了？哎，你看这是个什么东西？这应该也是杨作行的，但他应该就跑不远。是杨作行。刘瞎子，你这个走天杀的！走，快走！这是什么？哎呀，大家，你们别走天杀的！去死吧！快追！跑的，快追上！快点，快点！我把杨作新啊，快过来追！抓杨作新！抓杨作新！这叫巧施爱政府，发草行蛇。哼，这小子擦不住了，拿下来。弟兄们，给我过去抓他！走走。打中了，这个杨作兴。那是杨作兴，他打。枪打我，他这个枪没有，他要打。这老东西不会用枪，保险都没开。哎，那是杨作兴，杨作兴，打！杨作兴。大，大，大！